好，欢迎收看八字实战讲座。今天我们又开始那个分类预测了。在今天讲座当中呢，我已经把分类预测都讲过了。在那个实战讲座当中呢，我第一个是会细讲，比如说流年流月啊，具体的分析，这会细讲。第二呢，会例子会举，就是更多的例子。第三呢，还是把那个在实战讲座，在那个今天讲座没讲过的做补充，因为是今天讲座那个毕竟是普及嘛，很多东西都没有写在上面，所以说再给你额外做个补充。今天我们开始讲一下祖辈预测。祖辈预测主要是测父母啊，一个人的祖辈啊，父母的父位贫贱受邀，对自己的注意与否，都能从八字看出来。这些内容主要是从时辰和宫位着手，其中呢，年柱为祖上是吧？为父母，月柱为父也为父母啊，年干月干为父亲，年支月支为母亲啊，男命偏财为父，正印为母，贞官为奶奶，偏印为爷爷，正官为外婆，食神为外公。女命的正财为父亲，偏印为母亲，食神为男。奶奶正印为爷爷，七煞为外公，伤官为外婆。宫位啊，主六亲的环境，是六亲的辅助信息。食神呢，主具体某人，六亲还可专门论食神，有偏财为母啊，男命的父亲，偏财克者呢就是父亲的财，偏财生者呢就是父亲的食伤，生偏财认为父亲的印啊，克偏财为父亲的官。如果要看父亲的情况呢，可用自法定位啊，是麻烦是吧？我们准备预测呢，主要是测父母啊。其他准备预测从父母预测，这里说了这么一大堆，其实就这两点。我们那个测父母的时候，我们要从宫位和食神着手看，从宫位和食神来着手。宫位呢，年干代表父亲啊，年支代表母亲。食神上面呢，男命是吧？那个偏财为父亲，正印为母亲。女命呢，正财为父亲，偏印为母亲。当然，如果没有正的就看偏，那没有偏就看正，这是个原则。如果要看那个父母与自己的关系呢，我们要把父母的用神记成的，我们把父母就比如说财啊，或者印啊，是自己的用神记成的找出来，看他到底是自己的用神记成。如果我们要看父母自己的运气呢，我们要时辰转换，比如把父亲找到，然后。把父亲当成日元啊，就把父亲当成日元来看，进行时辰转换，然后找父亲自己用神记成来断，这样就行了。大家记好了，其实任何六星预测其实跟父母预测都差不多的，六星预测的总体的原则是差不多的，相似的。好，我们看主流预测，我们要那个要讲什么内容？这个内容就比那个基本功课要多了。第一啊，祖上与父母定位点，现在我们讲过了。第二，与父母的性情相貌，父母的性情相貌。其实要时辰转换的，就是把父母当成日元来分析时辰，重新装父母之间的感情，看他们之间的感情怎么样，父母与自己的注意怎么样，那就要把自己的旺杀给断出来，然后看父母那个对自己来说用神忌神，父母的财运那就时辰转换了，根据那个财运的方法来断，父母的官运呢也是时辰转换，根据那个父母的官运来断，父母的身体呢也是时辰转换，父母寿元也是时辰转换。如果与父母相处呢，可以通过自己的八字来看，通过自己八字来看，还有提前知道父母的凶灾吉预防就简单，这个父母综合推断。这节内容其实还是很简单的，这准备预测呢，就先了解一下啊，先了解一下，最主要就是一个定位点，大家记好了，就是一个男的，年干为父，年支为母，偏财为父亲，正印为母亲。没有偏财就看正财，没有正印就看偏印。女命呢年干为父，年支为母。如果那个正财为父亲，那个偏印为母亲，没有正财看偏财，没有那个偏印看正印，这样来看就行了。然后我们就了解两个概念，一个是什么？自己当旺衰，自己日元的旺衰，来看父母跟自己怎么样。另外就时辰转换上又看父母的旺衰，看别人跟他怎么样，是吧？这样就能把那各种关系都断掉了。当然，那个作为你要想把父母预测好呢，还要把什么财运、官运啊、身体啊这些章节的内容给了解一下。大家那个把讲义翻着再复习一下，这样才能把那个再断得更准。好了，今天课讲到这里，这就跟着。